杨堂主说说项羽啊，遭人骂他沐猴而冠，弄得他怒火中烧，是要烹要杀的。那么到底这个沐猴而冠是什么意思呢？原来是说一只猴子洗过澡，梳洗干净，换上人的衣服，戴上官帽走出来，虽然外观是改变了，但是骨子里呢依然是一只猴子，始终是一只畜生。所以后人形容一些人呢，不惧外表但缺乏内涵，又或者暴躁轻浮办不了大事的人，就说他沐猴而冠。大家记住哦，千万不要用此成语来形容你的朋友，要不然只会翻脸的哟。